真没想到，能在这儿遇到你啊！哎呀，我还以为你会不想理人家了呢。怎么会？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呢。真的吗？啊，你真的原谅我了？当初我可是把你害得倾家荡产呢。这过去的事让它过去吧。那如果你真的原谅我了，要不喝一杯？行啊 ，Lady and gentlemen。 请慢用。好酒，跟你说实话吧，我想我又一次爱上你了。我怕我再骗你一次吗？我多渴望你再骗我一次。那我也跟你说实话吧，其实我现在是一名酒托。别开玩笑，没跟你开玩笑，是真的。刚才你造了一瓶法国最贵的红酒，公元60级的拉菲。 你总共消费108,888，结完账赶紧滚回家，再送你个横批：撒庸那拉，这是账单。啊！